大家好，我是刘哥。这个商场正在装修，我们去清洗空调。太黑了。这边有个天花机，这边也有。后面呢还有很多台那个风管机。这边是一台海信的。我们现在给它拆掉。过滤网呢有2个卡扣，我们给它拆掉。这个卡扣拿掉之后呢，这个门就可以打开了。把这个整体拿掉，上面是挂钩的。然后把这边螺丝拆掉，取下风轮。上面螺丝拆完之后，这个风轮罩这边呢都可以拿掉。现在把这个拆掉的话，风轮可以取下来了。这里边蒸发器，拆掉这个螺丝，这个风轮就可以去掉了。这边是电机，这边蒸发器，这边是加热管，给它防护一下，我们就可以使清洗了。刚才呢把这个加热管拆掉了，后面呢不好清洗，这下面呢应该差不多了，后面呢还比较脏，我们再给它冲洗一下。因为它这个是强制排水的，有水泵，必须开机才能排水。我们把那个排水槽用根管子把这个水给它引到下面，我们继续冲洗。这边风轮已经清洗完了，我们开始安装。这边还有一台，现在清洗这一台，开始拆机。它这个过滤网的话，这边是卡扣，这边是个2个钩子。先拆掉这个电路板的一个保护盖，然后把上面螺丝都拆掉，可以拿下那个风轮的防护罩。这个一般都是1圈螺丝，比较容易拆。拿掉这个保护罩就可以拆风轮了。风轮呢就1颗螺丝。能抠掉吗？哥。这个螺丝上面呢压着一个就是卡扣，如果丢的话不好配。现在拆完之后，配上清洗剂泡一下。清洗的时候尽量把那个电机还有电脑板给保护起来。正儿八经清洗的话，有一个天花机的专用节水罩，可以节水，但是我们这里也没有，就这样用吧。这边呢先刷一下，开始冲洗。我们去清洗这个风轮和过滤网。它这边呢还有应该是12台吧，12台这种风管机。那边也是，现在正在逐步清洗中。这一台呢，下面是柜子，我们可以站在上面，这样看的比较仔细。拆的话就是拆这1圈螺丝。这个盖拿开之后呢，里边还有一颗隐藏的，拆掉之后我们就可以拆风轮了。洗这种空调呢，最好有一个罩子，不然的话它水把下面流的到处都是的。自己衣服呢也容易湿。我以前呢有个这种罩子，后来也是时间长之后搞丢了。它这边呢里边太黑了，也比较高，拍视频的话不是很方便，视频呢拍的有点乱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关注。